IMAX 上课喽！好，各位 IMAX 之正妹的班主任，大家好。我是正妹的发行人王主任啊，在此先祝各位在2024龙年的时候可以好事发生一整年啊。那这篇的话，主要是在过年期间有几个主任跟我私底下大家就问候啊。那问候的同时，他也说他使用正妹课件的心得觉得这个东西在教学上对他的帮助很大其实我就讲座了科技就是可以解决一切嘛。你除了高效教学也可以让上课老师得到一个，平常在教学上比较不容易得到一个成就感因为其实就觉得这样教，我们很容易可以去看到学生的反应，然后就及时修正那在此之外的话，有些主任就提出一些其他的要求，就是说，用我的东西是很好，但是他如果想要增加一些自己的风格他就举个例子，就是说，如果我想要在这边换成我自己的一些背景音乐跟音效的话，怎么办？那这个就没什么问题我们在今年的话都会提供这样的服务，就是说，主任上如果有什么需要去改造你的课件的要求，你就尽量提出来我们要么就是现场教，要么的话就利用现在这种拍成短片的方式来跟各位介绍一下目前这个 Smart 课件它的强大之处就不要把它当成一般的简报也不要把它当成 PDF 只是秀个题目而已，这样的话你就太可惜了。好，那首先大家也知道了，我在我附的课件里面会有两个主要内涵的那个音效，就是一个就是语音一个就是音乐这个东西都是可以置换的所以我就以一个我目前正在编辑的国小的那个页面来示范给各位知道就首先，目前你在页面上看到的是所有打字跟图案，我们在这个编辑上的专业语言的话，会说这个东西叫物件那每个物件的话，它都可以追加一些附加功能，比如说超连结到网址到影片甚至就是今天我们主题叫影音就音乐跟音效它也是可以的就算是还没有那连结之前，我说就算是传统书写，我们也比其他一般强，因为它可以移动，它可以拆解，它还可以辨识成中文那这个东西的话，等于会说你要把它当成是教学的黑科技也可以，而且基本上就是只有我们家的 Smart 才做得到那在此这边的话，我就用这个来示范。现在每一个你现在在这个画面上看到的，不管是人物还是文字，它都可以插入音效那比较大的主题，我们今天就插入算式，因为就是我们在点播的时候，我们希望算式出现一些背景音乐。好，所以我们就把算式这个部分，因为我已经跟这个蓝色 icon 连接在一起了，我就先把它按下去，按左键。那左键按下去的话，会出现右上方这个箭头那这个箭头再按下去会出现一个下拉式工序列那因为被荧幕的那个录影框给截住了，所以我先把它移到中间来把它按下去之后，会有看到一个下拉工序列。这个下拉工序列一直往下看，所以后面倒数这三格的话，就是说它可以再增加的附加功能。那我们选择声音那声音的话，这边主要出现三项一个是音源的来源还可以自己录其实自己录我是蛮推荐的。如果是你是英文或者是正音班老师就可以先把自己的发音先录好，那你遇到那个文字或那个单字，你就可以按下去，就可以自己发音出来，就省得你自己再重新讲一次伤害你的喉咙增加喉咙的负担。那我这边选择的是背景音乐，所以我会按第一个浏览。浏览的地方的话，就是从各位的资料夹里面，我们这边可以接受的音讯就是 MP3， MP3 你可以自己收集或网络上下载。那我一般都会放在同一个资料夹我这边会有一个音乐的资料夹那我这边就选一个随意啦因为我这个音乐算是蛮多的了我就选一个比较柔和一点的好了这网红经常用的一些背景音乐了那选完了之后的话，在底下你可以预览声音先听一下那不然的话，我还是等一下直接按压来启动好了。它最后要启动这个音讯会有两个模式，一个叫边角还有一个叫物件。我选择的是物件，因为选择物件的话，就是代表说待会整个算式它的范围内，你按下去那个音乐就会启动。那你如果选择边角，它会出现一个小图示，你只能按到它。那这个时候有时候你们的荧幕如果太小的话，你可能会看不清楚，所以比较建议用物件。好，那接着附加声音再把它按上去，那代表说这个音乐或音效
已经藏在这个蓝色 icon 还有算式那边，但实际按的话，我们是按蓝色 icon。哦，OK， 那我把它移到它原来的位置。好，那这个时候的话，我就再按个锁定。哦，就是说每一个设定好的话，记得就把它加个锁定，这样才不会飘来飘去。那这个时候我只要蓝色按键按上去，哦，各位就可以听到这是网红经常用的一些背景音效。那这是其一啦。那第二个的话就是说，我们在这个页面有一个辅助技巧的发言人啊、我们这个小人在这边。那我希望，因为目前在对话框里面这些字太小了，所以你如果说让学生看是有点吃力，所以倒不如让我们的发言人自己把它念出来。所以我这边也是预设，我当然是用 AI 语音先做好，哦，一样按左键，然后在右上角的下拉式工具列选择声音，哦，在浏览这边，哦，我把它放在下载的地方，因为那是在网络上合成的啊、就这个档案，这个都是 MP3 哦 MP3。啊，那把它按上去之后，一样啊，选择物件。其实如果是像这种对话框的对白，自己录也不错了。那因为我对我的声音没有什么自信啊，所以我一般就用 AI 语音来合成。好，按物件附加声音。好，那一样在右上角这个下拉框，尽量要选择一个锁定。哦，这样你按的时候不会飘来飘去。那这个时候变成说我只要按这个小黄人，他就会把对话框里面的文字把它念出来。所以有时候上课的时候你要给一些学生提示，就看你啦。老师你想自己念就自己念，哦，你想让 AI 来代劳就代劳嘛，教学自由嘛啊。先乘再除与先除再乘的结果相同，所以我们可以把好算的数字先计算，这样算会比较快。好，那以上的话就是有关我们在页面的物件里面去内砍一些跟音效跟音乐的内容。那可能有主任会问那些音乐怎么来哈，你就在 Google 里面搜寻一下音效两个字嘛。哦，音效就不是音乐，音效就的话就是类似我们在提示解答的时候会出现类似这种叫效果音，它就比较短。那音乐的话有两种啊，就是说要么就自己收藏的，只要是 MP3，像以前的 CD 其实都是 MP3 不然的话就是用转档的方式啊。每一个 YouTube 上的音乐的话，你可以搜寻 YouTube 转 MP3，很多网站就可以帮你把那些 YouTube 的影片都转成纯音乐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拿来放。我大部分都是采取第二个了，因为你说你自己的 CD 哦，你要一直这边拷贝来拷贝去很麻烦。那基本上只要是 CD 上的音乐YouTube 都找得到，所以从直接那边转档会比较快哦。那以上就是我的建议。那如果对这一部影片讲的功能还有什么问题的话，那各位可以在我们的赖群哦，或者说私讯的话都可以跟我联系。好，那有关这部那个加入音乐音效的功能介绍，我们就讲到这边哦。那在此跟各位拜个早年哦，祝各位今年就是事业大发啦龙马兴隆哦，就是今年我们的贺词。好，谢谢各位。